我是谢乐清，欢迎收看导读台湾。全台进入了暑假的旅游旺季，观众朋友们有没有计划要去哪里游玩呢？那台湾其实登山界呢，在国际上是非常的知名哦。那年少的时候，相信有很多的朋友都加入了登山队。那记得在很多年前呢，我跟着登山社团沿着屏东的瓦鲁斯溪溯源而上，那目标锁定南台首岳之一的北大武山。那历经了8天7夜的艰苦攀登，最后一里路呢是在凌晨3点左右呢登上的这个棱线，那站在这个标高3092公尺的山脚点，那你可以想象那个内心的激动呢是难以的形容。那放眼望去呢，从北方是玉山群峰，那逆时钟来转，从台南、高雄、屏东海岸线一路向南以里延伸，而在最南端呢，有一枚微弱的这个星火轻轻的闪动着。那正当我满头问号的时候，前辈告诉我公，那个是鹅銮鼻灯塔了。这是我有生之年与鹅銮鼻灯塔最戏剧性的相遇之一。而鹅銮鼻灯塔呢，伫立在国境之南，长达142年，它的存在和一起国际的船难有直接的关系。1867年，美国的船舰罗密号不慎的这个触礁，船员呢误闯了斯卡罗领域而遭到杀害。那当时的清政府双手一摊说，这是化外之地，不归我管。那美国呢，随即就派出了远征队来征伐这个斯卡罗。那就在呢这个剑拔弩张之际，美国驻厦门的领事李先德以外交手段，促使双方立下了南下之盟。横穿洛山峰，吹出了埋在层沙里的船只遗骸，发现早于日本牡丹社事件之前，就有美国商船漂流来到这儿，那就是1867年的罗密号事件。在海上漂流失踪的罗密号到哪了？学者推论，罗密号受季节风跟黑潮影响，偏离航线，飘到了七星岩，触碰礁岩，船只破裂，发生船难。那这个地方可能就是当时的龟兹那个罗密号的那个汉特夫人，这些人，他们因为触礁以后，船失去动力，换成小船，他们要找一个可以登陆的地方。那这个地方，你看它的外观，附近都是礁岩，只有前面这个沙滩是整个是细沙，而且是浅坡，他们比较容易登陆。采访团队巡线找寻罗密号的登陆点，李先德绘制的古地图标示着罗密号船员上岸地点，比对现今 Google Map， 除了大湾、邻近的小湾，或者是船帆石沙滩，都有可能是事发地点。但不管哪一处，都是属于排湾族古拉鲁部落的传统领域。我们这边三面环海，有我们的传统领域，就从南湾啊，一直到鹅銮鼻啊。东的话就到加洛水那一块，这整个都是我们的传统领域。外人进入自家领域，触动了族人神经，古拉鲁人在身上紧紧盯梢。其实面对海外商船入侵不是第一次，在更早之前的西方媒体就曾报道英国商船遭福尔摩沙原住民屠杀，恒春南甲原住民在西方人笔下留下恶名昭彰形象。但三面环海早期就是公海，有很多商船，对，碰到风啊或大浪啊，搞不好就是搁浅，就是会上了我们的船领域，啊就会被杀掉了。罗密号也遇上同样的状况。当地传说，现今垦丁万应宫祠旁供奉的八宝公主是罗密号事件的船长太太杭特夫人。啊，她那个去海边尿尿，去海边那个找木头，那回来的时候尿急，在这个位置尿尿，啊尿尿正好尿到。他讲韩特夫人的尸首就在这个地方，啊，后来把它放这里。也有传说认为八宝公主是更早之前搭船来台寻情郎的荷兰公主，但文史专家带采访团队找到现今住在社顶、高龄90岁的古拉鲁彝族潘莱花，口述了这段八宝公主传说，竟跟罗密号事件的过程不谋而合。是走在那水底啊，未得啊，无死，还应该一来伫海边。啊！一个帆啊，出去看到，伊就甲遐内湖个查某囡仔，遐查某囡仔就知影讲害啦，惊人会甲伊抬去当献身，
现伊的身躯互伊看，讲我是查某，莫甲抬吼。哎，我那嘛有够残忍啦，人都甲你讲查某的，搁甲抬，还陪全家兄。罗美浩事件发生后，唯一逃离的中国籍船员去打狗报案，英国率先来搜救，过程遭到反击。四月份，美国领事李先德乘坐军舰首次来台，并前往船难地点调查。李先德原本以为清国政府会解决，没想到清廷放任不管，还说这非清国领地。李先德气得开战，派遣两艘曾参与南北战争的巡洋舰直接开到垦丁外海，对古拉鲁展开军事报复行动。这场战事还上了《纽约时报》，史称福尔摩沙远征事件。不管是语言或者经贸关系所造成的误解，或是因为语言不通、民情不了解造成的这种冲突，也变成了罗美浩事件，美国第一次派兵攻打台湾屏东。亚洲舰队司令贝尔少将形容古拉鲁社人作战样貌是身披碎布、皮肤漆黑的土人。如果是红色的啊，他们有可能是这个，因为这个最容易拿到。西边的石头磨出红色，刚好可以涂在身上，颜色艳红无比。古拉鲁人身形较矮小，利用地形及密林消耗美军体力，神出鬼没是古拉鲁人的最大特色。我如果从那个那边打，那我就跑给你追，我都不砍树，我就人过就好了。英美两次军事行动失败收场，李先德改采外交手段，先向清廷施压，要对方派兵。另外也找到了两位英国人，那就是通晓中国方言的毕启林跟英国商人何恩，渗透到部落去，同时也寻找罗美浩船难遗体。1867年的8月份，当时有何恩还有毕启林，他们也来到部落，要找韩特夫人的遗体。这里面有报道，有写到说他们有找到遗体，是在树底下。当时原住民在这个地区，这个户人，他们古拉鲁的户人，有把那个遗体埋在这个地方，在八月份有找到，三月份杀的嘛。他们找闽越聚落头人作为与原住民之间的居间协调者，找到廊架下十八社头人卓基笃谈判。现今当地原住民并不认同总头目之说，因为部落联盟是各自独立。他说他是一个大头目的同时，真的是大头目吗？这其实是我要问的。部落跟部落之间的关系其实很微妙，我觉得我们从旧社看起来至少有两个大的体系，像台湾这边还有另外的就是斯卡罗那边。过去他们刚到的斯卡罗刚到的时候是有军事的强度的，可到后来他们的军事强度其实也不见得像古阿鲁，他也不比他弱，搞不了打起来古阿鲁都已经快要赢他们了。但卓基笃的确是当时最活跃、社交灵活度也较高的部落头目。那他唯一能够好像引以为傲，就是他能够跟这些外面的，可那个代表什么？如果那个代表说，我受你统治，那就错了。这一场百年前在垦丁出火的谈判，最终定下了南加之盟。采访团队上到港口西制高点，船只靠岸一览无遗。当时的南加之盟，他特地有讲两个港口，一个港口就是南湾，那另外一个港口就是在斯卡罗的这个茶山，就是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港口。他说，第一个，你在岸上的人要拿红旗。那另外你在船上呢要拿红旗，当我们两个拿红旗的人有看到对方以后，才能够进到那个港口。如果你没有这样，对方两方都没有看到红旗，你这样突然之间就杀进来的话，他没有办法保证你的安全。盟约并未为垦丁半岛带来真正和平。1874年，李先德后来将台湾地形地貌卖给了日本，导致后来觊觎台湾已久的日本，在1874年由垦丁半岛长驱直入，引爆牡丹社事件。日本侵台的开端也就此改变台湾命运。整个垦丁半岛就是一个台湾社会的缩影，也是在台湾整个从地形、地貌、地景，跟国际上对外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堡垒。也正因为罗美浩跟后来的牡丹社事件，清廷在垦丁开始建城制宪，设立灯塔，但国家力量一进来就限缩了原住民生存空间，被迫迁移。也因为没有文字，没留下记录，这让这支在大航海时代曾经强大到足以击退英美两军的南方霸主，就此消失在历史舞台。
在台湾的小百岳之中，最难的一座就是大尖山，而大尖山在很多年前呢，有开放给山友来从事这个技术攀登的训练活动。那在年少的时候，有很长一段时间哦，我几乎每个礼拜都会来这里报道。而老一辈的山友前辈呢，总是对我们这些年轻人呢耳提面命的说哈，如果在涉顶或者是爬大尖山的时候，听到有声音在叫你，千万不要应声。那台湾的乡野呢，一直有摩西纳的传说，而这种鬼怪呢，会诱导人类迷失在山野之间。而印象最深刻的，相信大家在新闻里面都有发现哦。2008年，有一名妇女到社顶公园来采野菇，接着呢就离奇失踪了5天。被找到的时候呢，妇人说她自己被一个身材高大的红发女子带走。而摩西纳的故事或传说会在社顶一带来流传，是因为在地的人呢，他们深深的相信，早年战争的时候呢，留下了难以消散的仇恨。尽管透过了各种的宗教仪式来化解，唯独这个排湾族的亡灵，像是古阿鲁部落呢，仍然还没有收到安置。阿舍里部落啊，对，那这个灵美的家，啊，那个史拉吉的灵美在那边，在我前面，在我前面，在我啊。对，他们已经到了哦，打招呼，我们已经到了啊。位在恒春半岛垦丁国家公园保护区内，古拉鲁社长久居住在这片土地。古拉鲁也是世人熟知的社顶部落，曾是狼教18社当中第二大社，但历经数百年之后的现在，仅存不到20户80人左右。由于古拉鲁没有文字记录，甚至后来在汉化过程失去了祖先信仰，所以我们也不晓得我们的以前的。有好几个部落，哪一个地方才是我们真正祖灵祠的位置？所以啊，这个要透过灵媒他们，就是我们的祖灵会跟灵媒之间有个沟通，知道他大概在哪些哪个方向。嗯，所以现在要再去寻根，寻找这个点，这样子。对。这一代古拉鲁彝族的觉醒，恳切的希望找回祖灵地。这次采访团队也跟着部落圈定的灵媒以及勇士的脚步，重回古拉鲁传统领域，了解这支几乎要消失的传奇部落。灵媒是保护大家安全的。走进这片珊瑚礁丛林，就是古拉鲁原始的居住地。以前部落盖的房子会是怎么？还是说其实像这样都找山洞？哦，山洞可以淋雨的地方，上面造弄个巢，弄起来就 OK 了，蹲着睡觉。像这个一般很随性啊，对啊，它是以部落的石头，然后弄树林为主，它就是有一个，譬如上有一个洞，你们现在进去就是搭一个。屋顶上来就是一个房子了，可以遮风。对对对对，就 OK 了。石头大一点的可以容纳几个人。柯和梅是排湾族四林格社灵媒，也是牡丹社抗日事件的阿鲁古头目后代。3年前找回日治时代遭禁锢的祖灵地祖灵石，现在也要来协助邻近的古拉鲁社寻回祖先的根。啊，什么现在嘛，大概就那个巴克朗大西多是查沙瓦多，你们家啥了啥了家什么里嘛里面什么里没不大了，都路亚门不是那家门，敬山神呐、啊。哎，山神土地，是爱多爱个布，都不敢嘛，是多安多。那你放一个叶子来，就叫那个乌乌一动，哎，叫乌乌一动，哎，我来这边迎接你们这样子，嘿，对对对。对于族人来说，仪式是一种尊重的表示。接着，一行人进到珊瑚礁岩更深处，灵媒的脚步突然停下来。啊，现在中心点在这边。啊，是这里没有错啊。对对对，这里没有错。对对对，这里的那种是。在这里，这边就是算我们那个头目，就是在那边基落在这边的部落，然后就是讲话的话，可能就是元老就在那边讲话，那旁边是一些原住民，住民在旁边附近而已，族人而已。感受到丛林磁场，灵媒说此处就是旧部落的据点。古拉鲁社历经2次灭村，第一次是荷兰人灭村，当地人称这是荷兰公主的报复。我们垦丁那边有个八宝公主，荷兰公主，相传说以前，被我们的原住民的杀害掉，然后他们又回来把我们的村庄也杀了。相传荷兰人来的时候就是在清晨，
他根本搞不清楚我们主人住哪里嘛，但就是听到鸡叫声，他就循着鸡叫声闻声而来，身上来，对，才找到我们的部落人的部落。外国人一直打不下来这个强大部落，所以改用笼络的，送族人鸡鸭鸭的，族人也不做他想带回部落，谁知道却意外泄露踪迹，遭到灭村。自此古拉鲁社世代不养鸡。所以其实你们真的世世代代其实对鸡是很不喜欢的吗？没有，到我们这边就没有感觉了。啊，可是再早一点。对对对，那是不能养鸡的，不养鸡的。因为养鸡。对啊，它有会踢嘛，会踢嘛，对不对？所以那我们现在往下走，就是就像你们传说说的那个摩西纳，摩西纳就是在下面一个空旷的地方。哦，那是以前我们刚入口那个地方，所以我们就往那边走。垦丁社顶一带一直有某型亚传说，当地人深信是过往杀戮太重留下的仇恨未解才造成。那个阿嬷被某型亚摸醒，就是在这个地方。你看那么平坦，为什么会不见呢？大概七天至十天，然后自己就走出来了。嗯，那个搜救，那个什么搜救队，一大很多人来搜救他，就是找不到。传说归传说，但古拉鲁在日治时期二次遭到大规模灭村却是真有其事。啊，喝酒啦，那原住民一高兴喝酒的时候怎么样？会拿猎枪往天空打，蹦蹦蹦的声音呢？就这个蹦蹦蹦的声音呢，惊扰的那个巡守队，就是他们守备队了，日本的守备队派驻在那个色马里的，啊，那个声音一听，哇，糟糕，是不是原住民要作乱了？所以守备队就联合恒春的这个军人啊，他们的守备队就去攻打，啊，去攻打这个古拉伦，他们日本人就很生气了，就把这些人统统把他打死，打死以后还去把他们部落把他烧掉。六年后，日本人重启调查这件事，因而留下了书面记录。但古拉鲁的过往不只是只有杀戮战场，依山傍海的天然环境留下独有的生活方式。以前就是白米、糯米、小米，他们用的是小米，然后就铺叶子拿下来，有没有那个铺上去，然后米皮铺上去，然后一条那个山猪肉。就直接放上去，就下去煮，然后就要去山上打猎嘛，然后就带着啊当便当吃，哎，对，就是吃这个最好的。古拉鲁传统领域三面环海，夏秋二季，族人会到太平洋滨海的岩石洞穴取其洁净岩卤，制作各式可供保存过冬的食物。族人将刚从海边取回的天然岩卤做成豆花，款待远道而来的客人。以前祖先他们是起盐巴。大量使用盐巴，就是我们的食物啊，以前没有冰箱嘛，也爱去用盐巴把它腌制。古拉鲁社的传统领域非常广阔，历史上更有记载，当时清廷设立灯塔就是跟古拉鲁买地。狼教文史工作者聂吉成拿着珍藏的台湾关键碑拓文，指出这个界碑完全见证了周遭原住民部落的兴衰。那个碑就是很清楚的证明说，清朝为了盖灯塔跟古拉鲁买地。证明了这个地是古拉鲁的传统领域，更清楚地告诉说，恒春半岛这个南甲这个地方，就是从南湾一直到港口西以南，统统是古拉鲁的传统领域。聂吉成的义父就是灯塔守护人，从小在灯塔长大的他，追溯起灯塔历史，才发现古拉鲁曾经在恒春半岛的活跃。但因为消失了数百年，他努力地在史料里面找寻古拉鲁生活痕迹，像是鹿寮的烧木炭就非常兴盛。在原住民的部落比较高的地方，他们本来就会烧木炭来，第一个他自己要取暖，会有。可是到了日本来以后，他可能大量的改良，可以做得更多。然后就开始会更大的一个烧窑厂，所以在鹿寮那一带，它不只是他们当时的畜产，同时也是他们烧木炭的一个大集散地区。垦丁这片天然林场被外来者相中，伐木、烧木炭都是极佳的经济收益，但有利益的地方就会有冲突。这些清代的丈量单都是汉人开垦的历史。而被压缩掉生活空间的原住民，经过几个世代下来，汉化程度已经相当深。这一辈的古拉鲁彝族，除了找回祖灵地，更希望能找回自己失落已久的身份和名字。因为就要办理办去办身份的时候，我们有去办嘛。他说，
太久了，你们这个要四十几人的时候要搬到这里过去了。公家机关就恒春户政机关就不让我们申请，然后就叫你也超过时间叫我们用申诉的走法律途径，就一直这样，但是过程很辛苦啦，一路走过来，这不简单啦。名字就像是一个人的印记，对古拉鲁来说，更是他们祖先曾真实存在于这片土地的证明。虽然古拉鲁的过往历史已是落日西下，但他们的后代希望透过证明，仍让世人再度记起这支部落曾经在恒春半岛上的璀璨辉煌。小时候呢，跟着从事土木工程的爸爸在工地里面游走，所以呢，我一直对建筑，尤其是桥梁，有种特殊的迷恋。那其中呢，位于云彰之间的西螺大桥，就是台湾众多桥梁之中最特别的存在。1953年，西螺大桥正式启用，拥有“远东第一长虹”的美名。而它的落成呢，让纵贯线的交通网路更加的完整。它一肩扛起了南北运输的重责大任。而在老电影《翁格六个犹太湾》来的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美丽的身影。1960年代，台湾所发行的纸钞上面，那在钞票的右方，就是以西螺大桥横跨浊水溪的姿态来做主题。而如今我们所看到的西螺大桥，外观是鲜艳奔放的大红色。其实通车至今，它一共换了三次的颜色，而每一次变色的原因呢，其实都跟战略情势有密切的关联哦。这一条桥不仅是台湾最长的公路铁桥，1953通车的时候，那时候号称是远东第一大桥，它贯穿了台湾西部的交通的干线。长2公里的西螺大桥，让百年来被浊水溪分隔的彰化云林终于串联起来。原本绕路要98公里，现在只要10分钟车程。唯独的就是在彰化云林这边就被浊水溪给切断了，所以每当你要从北部或是中部要到南部，你必须要从台中那绕道到南投的集集。西螺大桥的诞生是两地居民盼了50年，结合美日台三国之力才终于完成。在这之前，百年来两地居民最快的通行方式就是渡船。春夏之间可以台湾话叫做天白，撑着那个竹排可以过去。前面这一股用竹排过来，过来这边的沙洲，沙洲那里的东西就挑起来，走过沙洲来到第二股，再上那个竹筏子过来的时候不收船费，因为还没做生意啊。等到在西螺要回家了，生意做完要回家了，回到对面的那个碧桃啦、K 九啦等等的哈，回去的时候来才把那个船租花子的钱给他们。然而这条蓝色公路一旦遇到夏季暴雨，南北交通就会断掉，甚至死了人。每一年暑假经常就会听到隔壁的小孩子被水淹走了，冲走了。那曾经是整个可能是流入一改变沿那个整个新的流入的那个村庄全部都冲毁。夹带泥沙的黑流如猛兽肆虐，南北往来的旅人或是商贩也被困住，造成经济来往中断。这些做生意的人就在我们这个我们东市场后面有一个叫奥街啊，那个地方有小小的欢啊金，欢啊金就是做生意的欢，欢呼组织晚上在那边便宜嘛，欢啊金就是比较受便宜，是一个晚上或者两个晚上，那个雨量水量少了，他们才回去。这困了云彰两地居民百年的困扰，让他们终于受不了了，组成西螺浊水溪人道桥同盟会，向政府请愿，赶紧盖座桥吧。那在1936年左右呢，就地方的士绅，还有包括像李应堂啊，重要家族、重要士绅，就带领的来跟总督府请愿。他们以前叫做祈诚，期待这件事情能成功。台湾日日新报里面呢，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有常常看到有一个诉求，叫做架桥于浊水溪上。
1930年代，正值日本政府南进政策，喊出“工业台湾，农业南洋”的口号，要台湾从过去的农业改成工业生产。台湾总督府于是垦守大桥兴建，1937年开始动工。日本人盖这个桥墩的时候，很钉金的哈，就是很做得很仔细，那个每个石头都洗，弄个斜斜的，洗干净才放进去。哦，水泥当然就是绝对不偷工减料，最好的水泥灌下去，挖得很深。那过了四年，1937过了四年，到1941年，完成了32座桥墩。原本预计5年就要盖好的大桥，就在桥墩完成时，1941年12月，珍珠港事件爆发。日本人说战争重要，战争重要，把这些钢筋水泥啊拿到海南岛建造飞机场。好不容易1945年日本投降，台湾迎来光复，西罗民众眼看只有桥墩没有桥梁的大桥，转而向国民政府请愿，就差这一段路啊，如果能够把它完成了、啊、那其实对行政长的公署来讲，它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个治理的一个绩效哦。他就开始打电报给当时中国东北的鞍山钢铁厂，我们都知道鞍山钢铁厂是非常有名的啊，请他支援钢铁来到台湾。谁知道就在此时，228事件爆发，西罗大桥兴建计划再度停了下来。命运多舛的一条桥，什么时候才能看见它横越浊水溪之上呢？在万众欢腾与炮竹声中，西罗大桥正式通车。这座全长2公里的远东唯一大桥终于完成了。1953年1月28日，西罗大桥通车了。那天当然是非常热闹。西罗镇呢，当时候只有37000的人口，可是那天来了8万多的游客。回到家里，家里的亲戚通通都来了。刚下火车站的时候，车站多满满都是人，哦，整个那个马路都是人。桥头桥上都是人，哇！第一次看到西罗空前的那个人潮。万众期盼下，西罗大桥终于落成通车。当时它是世界第二长桥，仅次于美国金门大桥。西罗大桥瞬间成为全台焦点，政府极尽所能的宣传这个伟大政绩。国民党政府在台湾第一大的政绩是石门水库，第二大就是西罗大桥。台湾的邮政总局就注意到这件事情，哦，所以当天在西罗邮局里面呢，就有所谓的邮戳，哦，不管是寄信过来西罗的，或是西罗要发出去的这些信件啊，上面都盖了西罗大桥通车的这样的一个邮戳。甚至当年台币10元钞票上头就印着西罗大桥。然而这一条桥能通车，我们得先把时间倒回到1949年。正当国民党吃了败仗撤退来台湾，地方士绅再度向政府请愿续建西罗大桥。1950年的3月召开的第一届参议会里面的第8次会议啊，李万钜他都提了，这个大桥对于地方来讲，它十分重要哦，省政府应该设法来赶快启动工程哦，那这样子才能够迎合民意。当时西罗的镇长这李英堂先生起了一个非常大的作用。第一个，他要说服当时的政府愿意去兴建这座大桥。多方请求下，蒋介石点头了，期盼已久的跨浊水溪桥计划终于有了曙光。万事俱备，却仍欠了东风。这时最大的困难是钱从哪里来。这个是天算不如人算，人算不如天算哦。这个在怎么样的这样的一个这个时机之下，1950年6月，我们都知道韩战爆发。韩战爆发改变了台湾的命运，美国再度拉上台湾同盟，给予美元。
同时，为了加强台湾的战备、反攻大陆的能力，西螺大桥再度被重视。军事的种种状况的时候，这个没有这座桥啊，根本这个坦克车啊这些的部队没办法迅速通过。一条桥不仅赋予民生通行，还有国防意义时，倾国之力动了起来。美国援助130万美元购买钢铁，台湾省政府出了600万工程配合款。在1952年4月跟1952年11月，美国的钢铁就分两批来到台湾，那也让这个大桥的工程呢，把它启动起来了。当地居民都来当工人，南北两端同时施工，将钢铁以铆钉结合。梁上的工人在上面拿一个可以做的一个装的东西的，对了哈，然后下面的人把那个铁块哈铆钉烧红，烧得很红，然后用夹子夹着，1、2、3往上丢。那么梁上的这些工人接着，然后夹着，马上插进那个铆孔。同时，七米宽的道路将一半铺上铁轨，给台糖火车使用。如果糖厂五分车，那时候叫窄轨了，窄轨就过来的时候，所有的那个车子呢要暂停一下，啊会震动，哦人行人在跟火车过来会震动，震动的话，现在赶快就站在旁边。1950年代，台湾是处于反共抗俄的阶段，但是啊也很怕对岸随时来侵略台湾，哦所以如果南北纵贯的铁路啊只有一条的话，全部的运输都压在铁路上面，只要飞弹把铁路打坏了，台湾整个就瘫痪了。所以当时在盖西螺大桥的时候，就有想到说，哎，那个也要把台湾的这个台糖的铁路把它串联起来。平时载糖，闲时载人，战争时就能载武器，甚至为了防御，桥头和堤防都设有钢哨和军队。它桥墩上面，因为也是重要的军事重点，也都各有卫兵把守。西螺大桥刚盖好的那几年呐、啊，因为它有国防的需要，所以桥头是不能拍照片。你如果去那里拍照片，卫兵马上会来把底片抽掉。9个月后，大桥完工，正当大家欢喜之时，云林彰化却吵了起来，就为了这座桥该叫什么名字？争议最大的就是彰化，还有云林。哦，彰化都希望说以所谓的彰化跟云林的两边嘛，各两边彰云大桥。当时候跟美国来往的这样的一个电报里面呢、啊，都是用所谓的西螺大桥的样的一个英文的名称，所以最后政府拍板定案，就把它命名为西螺大桥。1953年1月，西螺大桥正式通车，桥上还能见到中美合作字样，另一边是美国钢铁公司的徽章。然而，想走过西螺大桥并非免费，除了行人，一律得给钱。最开始的收费有分脚踏车，脚踏车就是收2块钱，那一般轿车就10块钱，那比较大的货车就20块钱。我们还可以看到警备车、军用的这样的一个车辆，甚至呢台糖的货车、客车还有油罐车都要收费。这些过路费被政府拿来偿还美元，而这样的收费却引起美军不满。只要是美国公用，哦，就是以公为主，哦，这是他有公务上面使用的，那经过这一条桥梁，它是不必收费的。那后来啊，很多的美国人，他休闲娱乐，他也开着自己的车，就闯过这个收费站。他说不用收费啊，因为我之前来过这边都不用收费。那后来啊，也因为这么样啊，跟美国有很多的一个冲突，那也跟他们有一些所谓的不愉快。但你知道吗？刚通车的大桥并不是这抹红色，而是灰色。因为早期那时候我们两岸嘛比较紧张，所以做好了以后呢，大桥的油漆是银灰色的、土灰色的，就是说，万一那个对岸的中共那个飞机飞过来之后，土地跟桥梁颜色类似。西螺大桥因国防而催生，漆上灰色，
而后还曾经换成绿色，只因为浊水溪畔种植了许多西瓜。我们国防部说，哎，底下都是西瓜了，大桥的颜色不能再银灰色了，不改由青绿色。现在的这一抹红其实是仿效官渡大桥的，在浊水溪上成了一道红桥。而当大桥落成，也让西螺带来许多观光客，无论家庭旅行、校外教学都要来这里拍照打卡。当地小朋友更有一个走过西螺大桥的成年礼。大日西螺，一世人一定爱赤脚行过西螺大桥一摆，一边避着这个车流，一边不穿鞋子的这样走过去2公里，啊，这是一个壮举。但是这是西螺小孩的成年礼。然而这一座桥也有褪色的时候。随着公路系统发达，西螺大桥已经不敷使用，先是把铁路拆掉，而后更在7公里外盖一座桥，取名西洲大桥。当然西洲人说，那西螺大桥被西螺人占尽了便宜，所以现在这座大桥还没有叫做西洲大桥，它更大更宽。接着更有向沙特阿拉伯借款盖的中沙大桥，让西螺大桥一度传出废止的声音，在地方人士力争下才保留了下来。西螺大桥屹立70年，尽管不再是主要的交通干道，车行到云林看到这抹红色，就让多少游子知道回家了。许多的读者朋友应该都有发现，我在自己的著作里面呢，多次提到我对火车充满了浓郁的情感，而这份来自于童年的珍贵回忆哦，是因为当时跟着身为列车长的祖父，在花东纵谷之间的铁道来回的穿梭，后来呢，到世界各地去旅行，无论是时速超过300公里的磁浮列车，或者是横越撒哈拉的矿业铁路，都让我心醉不已。而在台湾呢，也有一条这样子的铁道，标记着我人生不同阶段的成长跟心情，那就是阿里山森林铁路。从11岁呢，跟家人第一次搭乘，我就深深的爱上这条铁路，而前前后后搭乘的次数加起来呢，大概一定有超过50趟。而我特别呢喜爱那种从文明驶向密林的神秘感。那一路呢，从尘嚣的稚嫩逐渐转为清凉冷冽，那么在回过神来的时候，我们已经置身在郁郁葱葱的大自然之中。阿里山森林铁道，它实际上呢，从海拔30公尺一路呢升高到2000多公尺的深山，因为呢山形险峻，铁道必须要迁就地形，所以得一路的盘旋到山顶。尤其在17公里的地方，有一个180度的大转弯，那借以提升这个海拔高度哦。那以当年的这个人力跟物力，还有技术，要架设这一条铁道呢，真的是非常的困难。而历经了百年岁月的洗礼，这条森林铁路已经从过去的运送木材，转型成为活络观光的高山列车。红色和奶油白相间的列车行驶在阿里山森林铁路，这条全长71.4公里的铁路，1912年完工启用，历史悠久，时至今日仍旧维持着百年前样貌。铁路枕木是实木制成，驾驶必须下车，手动操作轨道来转换列车方向。虽然是日治时期所建造，但至今仍是世界上难度最高、最复杂的铁道工程之一。1900年，日本统治台湾时期，发现林木茂盛的阿里山虏获至宝，派人前往阿里山调查，准备开发。就是有一个很厉害，叫和贺四太郎，他在1902年的时候，他就找很多那个日本人，他就走路，还有原住民带他们上阿里山，他就发现很多，我刚才讲就扁柏啦，还有红块。回到日本以后，他向日本那个国会就提示这个意见。和贺博士想要打造的不只是一条森林铁路，而是世界级的登山铁道。但光有梦想还得要有人支持。当时担任台湾总督府的民政长官后藤新平就是他的伯乐。这后藤新平，也就是后来普遍被认为是在日治时代影响台湾的第一人。
和和梦想的是独立山螺旋线这样的旷世巨作。不过在19世纪末，全世界只有瑞士造出来，也因为成本太高一度遭到否决，直到1906年和和结合民营力量才动工。阿里山铁路有一种非常独特的登山铁道工法，就是独立山螺旋线。它现在穿过独立山的山腹，然后转一圈，这就是第一圈螺旋。接下来火车呢要穿过独立山的山腹第二次，现在来到了第二圈螺旋。我们现在通过8号隧道之后，紧接着进到9号隧道，再次穿越独立山，那个地方就是独立山站。接着再以全世界独一无二的8字形回旋爬上独立山。一般人看起来觉得没什么，但是想想看，他当时是在西元1906年的时候测绘完成，当时要做独立山螺旋，一定是用徒手要搬很多测绘器材，更何况很多隧道其实是在我们看不到的地方，因此他必须在隧道里面量坡度跟量曲线，而独立山前前后后有11个隧道，这也使得独立山的工程在当时必须花掉相当多的经费，钱都烧光了，却还是盖不完。1908年，连纵贯铁路都通车了，但阿里山铁路路线仅完成一半，功败垂成。日本人急切想要的千年神木，通通无法运下山。最后，总督府评估，在更动和和原先设计图后，由阿里山作业所接手开发。1912年，嘉义到20000坪，终于全线通车。早期就拉一些工程的东西。但是它大部分在民国50年之前，它是弄拉，我刚才讲是拉那个珍贵的木头，什么红块扁柏啦，就来到粪球过一个晚上，再来到初期，再来到嘉义。1915年，最高的塔山线最后完工，也就是现今的明月线铁路。塔山站海拔2346公尺，是当时日本帝国铁道最高点，也是亚洲铁道最高点。但这属于日本帝国的荣耀，伴随的却是阿里山的森林屠杀，台湾珍贵木材遭到砍伐殆尽。和和日后再度返回原地，对于昔日参天古木皆已被砍伐的情景感到十分感伤，写下了诗句。这首诗也成了日后明月线名称的由来。而也因为砍伐千年古木，当地流传阿里山主峰塔山就是邹主祖陵的所在地，因此难以解释的传说流传不断。听说据说好像这不到事实，就是讲你做遐侪树啊，是是不是有灵性？啊，一些在公寮的一些伐木工人哦，听说了，好像说那个在一起哦，住起来本是红的呢。1932年，17名伐木工人在森林中像树木般死去。3年后，日本人盖起青铜铸成的树林塔，开始在这里镇守着森林，祭祀树林，也安抚民心。但阿里山的传说不止这件。吊诡的是，塔山里线铁路在日本文献里都是记载的3.4公里，但后来却凭空消失了2.54公里。啊，我在72年哦，我曾经开1月29号的柴油火车头，哦，那我们有曾经有拉去那边拉木，但是我们只有发现900公尺而已。这段消失的铁路到底去哪了？其实跟第二次世界大战有关。1944年，日本害怕美军登台，因此将大量的军需物资用火车运到了阿里山。在塔山坚硬的山壁开凿了隧道，为本土防卫决战做准备。日本他们就放一些什么，咱讲金啊，是一种枪支啊，啥物啊，还是一个较重要物件，是油啊，因为他们对这个好像戒备好像非常重要啊。随着二战结束，日本无条件投降，隧道封闭起来，正确位置再也没有人知道。透过 Google Map 重新定位塔山里线，往北通到大塔山的山腹右侧。塔山岩石坚硬，的确是阿里山最佳军事隧道掩体场所。是不是真的仍存有国家宝藏？历经百年无人揭晓。但历史归历史，传说归传说，就让这谜底留存在阿里山的云雾之中吧。我是谢清，欢迎您回到导读台湾。小时候跟着家人往返花东纵谷的铁道的时候呢，让我印象最深的时候，就是呢火车只要一靠站呢，那月台上呢随即就传了吆喝声哦，那本东本东喝价本东几两50块，那无论呢是铁盒还是竹片哦，当这个旅客呢买了这个便当，在车厢里面打开来的时候，那一瞬间呢，没有买便当的旅客呢，就好像被那个重拳的扒起来，
哦，那让人家呢这个饥肠辘辘的香气，看到有卤蛋、有卤排骨、腌萝卜、红姜丝，那没有下手的我们呢，都纷纷的投以这种羡慕、嫉妒、恨的眼神，仿佛就说：“我炸仔啊，我们来杯几料。”日治时期1908年，台湾铁路纵贯线正式完工，从台北到台中，从台中到屏东，只要一趟车就能往来自如。但漫长的搭车时光，饥肠辘辘的五脏庙得靠驿站前外包店家的预便当来果腹。商贩呢就会靠近火车开始贩售便当，哦，那这种情况其实到现在还有，比方说我们现在到东部去啊，那个慈善便当啊、冠山便当，我们还是可以看得到这样的情况。其实这个情况是在战后初期是很常见的，那包括像芙蓉便当也是这样的情况下面诞生的。当时的预便当据说真的很日式，两粒饭团撒上芝麻，配上菜爆酸梅，价格大约30到35钱。直到国民政府来台，便当事业收回官方指引，要吃得起简直是天之骄子。1960年，民国49年，台铁从日本引进3辆设计精良、设备高档的原装进口餐车。在那个家家户户还在烧煤煮饭的年代，餐车厨房竟然有了最先进、最顶级的电烤炉具冷冻设备，餐桌餐椅也原封不动海运来台。这个椅子其实就是初代的莒光号餐椅，那这个是我们在厂内做文物展示的时候找到的原件。那从这个展板上面就可以看到，就是1970年的时候的莒光号，其实它上面的餐车内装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可以看到是比较正式的像西餐的用餐的环境，一桌是4个人，那原则上一个车厢里面大概就是10桌。那我们现在所在这个空间，它是以前的厨房空间。那刚才讲的月洞门，它就是用来分隔厨房和餐厅的一个空间区隔。来到还没有正式对外开放的国家铁道博物馆，展馆内修复了退役的观光餐车，餐盘刀具一应俱全，连不锈钢水壶在当年可都是价值连城的日本舶来品。移动餐厅身为高级的存在，餐点必然走顶级路线。现在看到的这一张其实是以前观光号餐车的菜单的复制品。那从这个菜单上面就可以看到，以前他们在观光号上面所吃的其实是算是高级西餐啦。尤其在那个年代西餐还没有那么流行的时候，这里的这种体验算是一个非常高级的享受。包括欧式牛排，对，牛排啊、龙虾等等的。一般来讲，就是在餐车里面吃饭，它其实相对来说一件还蛮奢侈的行为。我们如果说现在很多一些比较年长的人在回想起来说，找到问说有没有吃过在餐厅餐车上面吃过饭呢？那如果有的话，大家就会马上就会回应说，哇，你那你很有钱。时至今日，台铁便当除了经典排骨，隐藏口味也成了旅客争相品尝的限定菜单。历史悠久的百年老店继续用味蕾传承记忆。在自己生长的土地上旅行，除了加深了对家这个概念的了解之外，其实更多的时候呢，是在发现原来面对朝夕相处的自己竟然是如此的陌生，如此的催婚。读万卷书行万里路，是为了回家与你分享故事。我是谢乐清，感谢你的收看《导读台湾》，我们下周再见。